很多离婚案件在离婚之前，他们都会把自己的存款转移到自己的父母或者亲戚名下。但是呢，很多人都有个误区，他想着通过离婚案件去查他父母名下账号的流水，其实这样是不对的。为什么呢？主要是2个原因。第一，离婚案件是不能查第三人名下的流水的，只能查夫妻双方名下的银行流水。所以呢，你去查他父母的银行流水，法院是不批准的。第二呢，你关注的点错了，很多人想着我转去哪里就去查谁的流水，这样是不对的。那万一他转到境外呢？是不是？你是不是要去别的国家去查他的流水？很明显，那这样的思维是错的。所以呢，万变还是不离其宗，最关键的还是说查对方的银行流水，看他的钱转移去哪里了，那你就追究他转移财产的责任就可以了，并不需要关注他究竟转给了谁，只要证明他转走的钱是恶意转移的，那就 OK 了，那你就可以对这部分钱进行一个多分。但是呢，有一点要注意的，如果你发现对方已经在转移财产了，千万不能去拖，因为你一拖了可能就查不到了。2个原因，第一个，像很多城市的法院，它只允许查1到2年的流水，你时间长了，你又没有证据的话，你根本开不出多年的调查令。那当然，像我们团队也开过20年的调查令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像微信啊、支付宝只能查5年的流水，即便你开出多年的调查令，因为腾讯和支付宝总部不保留那么长时间的流水，所以你只能查5年。在发现对方转移财产的时候，那你一定要及时的处理，不要去拖这个时间，不然的话可能被净身出户的就是自己。如果碰到这种情况，你不懂得怎么去处理，可以把你的情况告诉我，我来告诉你该怎么去做。